海面被染成粉红一片，远远看起来就像浓郁的美乃滋。不少渔民晚间集结，带着头灯，利用磷虾趋光性来捕捉。这个地方就在澎湖的赤坎渔港。这次磷虾大爆满，时间从17号上午开始，数量就超多。根据当地业者表示，磷虾随着涨潮进入沿岸，退潮之后游不回海中，被困在岸上，吸引了不少游客前来看这难得的画面。而专家也对为何会出现这么多磷虾做出了解释，说可能是饵料充足，加上人为滥捕的情况变少，才会出现磷虾爆满的情况。加上磷虾的活动能力差，只要海浪拍打就会被推到岸边，和环境气候变迁没有太大的关系。其实磷虾产季就落在农历的三四月期间，过去马公澎南地区也都会有渔民专门出海捕捞磷虾，后来因为收获不佳停止，也给了磷虾数量修复的时间，因此今年才会出现大爆发的情况。而不止引起了海鸟来争食，当地渔民每个人也都收获满满，至少都抓了一整桶，大约10到20斤。